这个操作真的是太厉害了，齿牙崩开的齿轮竟然能够通过古法浇筑方式进行维修。眼前这个卡车变速箱齿轮在没坏前它是好的，由于齿轮是变速箱的内部核心部件，车主跑了大半个巴基斯坦没人敢修，可能怕后期麻烦。后面通过11介绍，车主来到巴基斯坦白沙瓦眼镜大叔这里，眼镜大叔看到这个齿轮表示都是小问题，只需2000卢比就能恢复如新，还质保2年半。眼镜大叔为何如此硬核？今天随着11的镜头一起看看他是如何维修的。在维修前，眼镜大叔会吩咐徒弟将齿轮表面的油污清理干净，以方便后续维修工作，毕竟维修的好坏细节一定要到位。注意哈，齿轮清洗干净后，眼镜大叔要亲自操刀了。按照以往的惯例，师傅会通过3D 方式进行增材，接着再剪裁进行维修，但本次维修并没有那么容易。由于在巴基斯坦物料匮乏，没有高精度的测量设备，但这一点也难不倒技艺高超的眼镜大叔。为了保证维修后的齿牙和原有齿牙保持一致，因此师傅需要现场制作一个模具，而现在烧制的铝块就是用于制作模具的原材料。加热成铝水的铝水，师傅会将其倒入一个事先准备的模具凹槽里进行凝固。为了使铝水能更好地渗透齿牙的每个角落，师傅还需利用一个铁棒不停搅拌加热。模具制作完成后，接着模具卡在受损齿牙上，我们可以清楚看到缺失的齿牙部分，接着只需利用点焊的方式将缺失的齿牙堆叠起来即可。由于考虑齿轮的承载力比较大的，而师傅本次直接使用 J507 焊条进行焊接加固。J507 焊条是低氢钠型焊条，它是一种碱性焊条，可以焊接结构钢材中典型的 Q235、Q2452、Q3452等钢材，其抗拉强度相对于普通422焊条强度大得多，因此对于焊接这种受力较大或受动载荷的齿轮是不错的选择。为了确保焊接的整体强度，师傅也是每焊接一层都需要停下来用工具将表面的焊渣敲击掉，以防止焊接过程中出现夹渣，同时还能检查焊接部位有无气孔或者裂纹。这种对于细节的极致追求正是工匠的体现。焊接完成后，接着就可以对焊接凸出来的焊疤进行剪裁处理了。为了提高维修的效率，师傅直接将齿轮固定在车床绞盘上，通过调整车床刀架对齿轮两端突出的焊疤进行车削加工。这个操作要小心且谨慎，以防止车削过度导致齿轮直接报废。车削工作完成后，由于齿牙的内部焊疤还过于突出，因此师傅还需要进行加工处理。只见师傅直接拿出了角磨机对齿牙的槽位进行打磨，这真的是小到辣屁股开了眼。这个过程同样非常讲究技术，如果稍微有点偏差，可能就会前功尽弃。为了防止打磨过度，师傅也是每打磨下去一点，就会利用所制作的模具卡在上方进行测量检查，直至打磨和原有齿牙尺寸保持一致。经过长达几分钟的打磨，现在这个齿轮几乎看不出来是维修过的了，而且用制作的模具套在上方也没有任何间隙，真的是太厉害了，为师傅高超的维修手艺点赞。